对，全部点停配哦。周末假期，民众拿着健保卡到药局要领实名制口罩，然而有钱却买不到。今天没有了。 等了1号了，有了，有盒子买盒子啊。前1、2个月领实名制口罩的民众变得越来越少，但现在因为新增本土病例，跟外国爆发变种病毒危机，实名制又变得抢手，面临缺货危机。跟实名制口罩的询问度有上升哈。根据食药署昨天的统计，目前全台旧制的实名制口罩只剩下100万片左右。原来是因为实名制又要再升级，增量也降价，从本来14天9片，1片5元，调整成14天10片，1片4元，也就是多1片，每片少1元。药局从31号起可以买得到新实名制，超商则是21号开始预购，最快1月4号能领到手。虽然现在新旧制补货交接期，不过买不到实名制也没关系，因为各大厂盒装医疗级口罩还是很好买，一般药局就有橘色、荧光绿、抹茶色，各种缤纷颜色堆在柜台让你挑15盒哈。除了素色的口罩，还有各式各样特殊造型。便利商店推出黄色、蓝色2款宝可梦口罩，药妆店更有深紫、粉橘渐层以及驯鹿版、国旗版特殊造型，要让民众从耶诞戴到元旦，造型都不同。专挑特殊色来戴的爱美族可不少。就是看起来不像口罩的口罩的花色，要跟你的穿搭就是不会太突兀。平常都戴腻了那一般的颜色，对。防疫成绩傲人，台湾口罩不仅不缺货，还有各种花色，让民众戴不腻。三立新闻黄大丰、周宁台北报道。